各位尊敬的朋友们，大家晚上好，欢迎你们今天晚上来到我们的讲座。我是香港佛教研究中心的副理教授何甘霖，Catherine Hardy。然后今天晚上，我们就特别荣幸的能够邀请到著名的杨辅学教授，今天晚上杨教授就要为我们做专题讲座。那么杨教授先后就学于兰州大学、新疆大学、印度德里大学、印德里亚甘地艺术中心，然后在北京大学也完成了博士后研究。他现在任敦煌研究院人文研究部部长和研究员，西北民族大学、兰州大学兼职教授和博士生导师，同时担任中国社会科学院西夏研究中心的副主任。然后这个学期，杨教师也是我们香港大学佛教研究中心的讲座教授。杨教授的研究领域主要包括敦煌学、西北民族史以及中外关系史。他先后主持了十多项国家社科基金重大项目，国家社科基金哲学社会科学领军人才项目以及重点和一般项目等。杨教授著作等身，出版了包括《回鹘之佛教》《回鹘文学与回鹘文化》《印度宗教文化与回鹘民间文学》《西夏与周边关系研究》《北国社科与华裔司机》《回鹘摩尼教研究》《夏普摩尼教研究》唐宋回鹘史研究等在内的30多部学术著作，并发表论文460多篇。今天晚上，杨教授为我们讲述民族设想与敦煌晚期石窟的分歧与断代。那让我们再次以热烈的掌声来欢迎杨教授。非常感谢哈迪博士的介绍。我发现把哈迪博士的汉语说的和普通话说的比我好，是吧？很不好意思，我的这个非常感谢的这个大家的这个来的这个听我讲座，我们分享，是吧？只是呢不好意思是我的汉语啊，我的那普通话说的是还没有哈迪博士说的好呢。再加上咱们这个香港这个地方的这个空调啊，这个非常厉害，这个所以我的这个嗓子一直就感觉到不舒服，是吧？好，我今天呢这个讲的这个题目呢，因为这个民族色相，可能大家可能是这个题目呢是过去从来没有人讲过的，我可以说是，这是我的这是第一次，这是我第一次讲，这也是呢我们这个领域的，把这个少数民族把这颜色放在石窟用于的，给石窟进行断代，这也是第一次，因为我本身呢我是研究少数民族出身的，但是我就发现呢这个少数民族的这种文化。这种对颜色的这个创伤，对敦煌石窟的，尤其是晚期石窟有重大影响。所以我今天呢，我讲的就是这么一个问题。我今天讲这个问题呢，分这个7个部分。第一个部分呢，就是敦煌晚期石窟的概念。第二个问题是。西夏时代敦煌的荒败与石窟营建的示威，因为这相互都是它是有关系的。第三，
西夏的上弘习俗在绘画艺术中的反映及其与敦煌吕底壁画之悖论。第四个方面是阿尔泰玉玺民族它的商旅，因为在那个这个不管是我们那个这个汉族的文化和少数民族文化中啊，绿蓝青是一个色系，所以呢它都是一个色系，只是到某个民族中呢它更偏重一些。第五个是敦煌吕底壁画与回鹘的关系。第六个问题是蒙古赏蓝及其在敦煌石窟中的反应。第七个是就是结论。第一个问题，我们讲敦煌晚期石窟的概念。我们讲这个敦煌石窟啊，从大的方面讲可以分为前后两个时期。它期间的分界线是907年唐朝的灭亡。在907年以前这一块呢是一个是肯定是早期，907年以后我们把它称作晚期。这个我们早期的这个敦煌石窟有个特点，尽管这个朝代不停的变化，但是在敦煌的它这个文化呢始终是汉文化占主导地位，它的那个统治者呢一般都是汉族，即使偶尔出现例如那些西魏北周出现的这个少数民族政权，但是这个少数民族政权呢也是汉化了的少数民族政权，所以说它的文化体系呢整体上来说都是汉文化。所以呢尽管朝代的变化了，变化以后呢它这个每个朝代之间它这个壁画呢它这个思想线条用的颜色它的那构图前后这个前朝和后朝呢是互相联系的，所以呢我们根据这个变化可以给这个石窟啊进行断代。所以呢这个在唐朝907年以前的敦煌石窟的壁画的这个时代呢是比较清楚的。所以我们现在讲那个石窟断代指的都是的907年以前。那么到907年以后呢，由于这个文献记载也很少，这个藏经洞呢也封闭了，藏经洞的文献呢也基本上很少有这些问题，所以呢这个晚期的壁画呢这个分期问题一直是搞不清楚，所以呢这个晚期壁画呢一直存在着非常大的麻烦。这个从那个在907年以前，我们说敦煌的历史和它的历史进程和中原地区的它基本上是一致的，但是呢从907年以后敦煌的历史呢也发生了重大的变化。首先它就是敦煌的历史再不像唐朝以前那样和中原王朝的历史是一致的，尤其是从914年曹氏归义军政权建立到1227年的这个西夏攘位于元朝这一段历史，这300年的历史和中原地区的完全是互相的隔绝，而且和中原王朝历史的它不同步。那么呢这300年间呢，这个敦煌的和中原王朝的尽管存在着朝贡关系、经济联系、文化联系，但是它的总体、它历史、它的那这个它统治者，它不是一样的。因为在敦煌这个地方呢，它统治者是曹氏家族，是姓曹的这家。这曹氏家族呢，一直统治敦煌的，从914年一直统治敦煌，统治到1036年，所以在这段时间中原地区的正好是中原地区的是最乱的时候，而这个时候的敦煌呢正好是他们家族统治，前后的政治很稳定，这个文化呢发展的也非常好，所以呢
这是呢这个曹氏归义军姓曹，曹氏归义军政权。哎，尽管他叫归义军，归义军呢名义上他是归中原王朝管的，但实际上呢，中原王朝呢，中原王朝自己呢，天天是能这样战乱是吧？对敦煌是鞭长莫及，所以呢，敦煌呢，它的发展呢是一个呢比较独立的一个发展进程。到那这个从914年到1036年这一段呢，是曹氏归义军时期。1036年的曹氏归义军呢灭亡，灭亡以后呢，敦煌历史进入了恢复时期，就是沙州回鹘国时期。这是从1036年到1067年是沙州回鹘国时期，从1067年到1227年这是西夏统治时期，从1227年到1372年这是蒙古统治时期，到1372年明朝占据敦煌以后呢，就把敦煌这个地方就废弃了。所以从此以后呢，这个敦煌的历史就没有了。那么这个到敦煌又再出现的那个敦煌艺术的，那到清朝以后了，就整个的这个明朝时期的，明朝时期的在敦煌是看不到，石窟艺术的。那么这个时候呢，就出现了我刚才说了，出现曹氏归义军。曹氏归义军呢，尽管他是汉族，但是呢，我们从那个这个从历史记载、从石窟壁画可以看出来，这曹氏归义军呢，他经历了由汉族到回鹘的这个转变，因为是他自己本身是汉族，但是到后期的他自称回鹘，最后辽朝呢给他封王，给他封了王了。把他封的是回鹘王，他们家的人呢，他是汉族，他们穿的衣服呢，也穿的是回鹘人的衣服，所以呢，在这个时候呢，所以呢，这个曹氏归义军呢，可以说是个回鹘化的政权，所以到晚期石窟的时候，敦煌呢是汉族到回鹘化时期，再到回鹘，再到西夏，再到蒙古，他是经历了这几个民族的变迁，就是汉、回鹘、西夏、蒙古的变迁，他各个时期的。各个民族的文化崇尚不一样，所以最后呢，就造成了石窟壁画呢，也出现了重大差异。这个段文杰先生曾经说过，敦煌石窟艺术啊，它的主要包括的五代、宋、西夏、元四个时期。他认为呢，这几个时期啊，的宗教思想和信仰发生了重大变化，艺术内容和形式。各不相同，当然这是段文杰先生的分析。但是在我觉得呢，实际上把五代和宋呢不应该分开，因为在中原地区呢是五代宋，在敦煌呢它是没有五代宋的，它实际上是曹氏归义军呢它涵盖了五代和宋。所以这敦煌的情况呢，它是它是个民族变迁的一个过程。实际上呢，这个段先生所强调的是宗教思想啊、艺术形式。实际上呢，我觉得晚期石窟最大的问题是民族问题。但是呢，因为这个过去啊，我们那个敦煌的艺术的研究人员，他们基本上呢都不是研究少数民族出身的，所以对少数民族啊都没有关注到。所以呢，这个如果说关注到民族问题，这敦煌石窟的晚期石窟的好多问题呢，就可以比较容易的得到解决啊。尤其是呢，这个曹氏归义军的时候，曹氏归义军呢，以后呢，从这壁画中你们可以看到，曹氏归义军呢，他们的统治时期，他从呢就914年到1036年，统治敦煌100多年，这段时期的曹氏归义军呢有个花园，他有个花园的，他这个那个画的画呢，因为他是花园的，他不是艺术家个人的表现，所以他画出来的画呢都是千篇一律的。所以那个最后呢，他这个绘画呢，和别的时代都不太一样。他的绘画水平很高，但是呢，内容千篇一律。他是他的因为是呢，他是官画，他是城市化的东西，所以看出来的都是一样的画法。由于敦煌的统治民族不同，
不同民族的文化风尚也不同，直接影响到敦煌艺术。最直观的表现就是壁画的颜色发生了显著的变化，用 绿色就是907年以后的壁画是由红变绿。907年以前的那个敦煌的壁画呢，几乎说全是红色。这个绿色是啥？绿色呢，它用于是个点缀色，它整体的颜色呢，它是红色。到907年以后呢，它整体颜色是绿色，红色成了点缀色，这变化是非常大的。这些那个绿地壁画呀，过去的时候啊，长期来说，我们都把这个绿地壁画呢，定成宋朝的画。结果是到那个1964年的时候啊，我们敦煌研究院请宋画专家苏白先生到敦煌去考察。苏白先生啊，当时原来他没去过敦煌，他去了以后呢，他就发现，他说是因为苏白先生他本身是研究宋画的，他去了以后呢，他很快就发现，他说你们定这个宋画是不对的，不是宋画。那不是宋画，那应该是什么画呢？他说我也不知道，是吧？他说没见过这种画，没见过这种画呢。西夏统治敦煌100多年，会不会是西夏人的画的画呢？是西夏的画，是吧？因为咱们汉族没有这种画呀，那会不会是西夏的？所以后来呢，我们敦煌研究院呢，就根据这个苏先生的这个启发，开始呢在敦煌石窟啊来寻找这个凡是这个不具备宋朝风格的画，最后呢，统统把这一部分画呀全部都归入西夏了。归入西夏以后呢，那时候呢，到1982年，这个成果发表，成果发表的时候啊，他把这个定出来了88个西夏洞窟。这西夏洞窟呢，这88个也数量是很大的。我们敦煌的洞窟一共是550多个，550个。如果是画的西夏洞窟，画的88个，这量已经很大了。其中的这莫高窟77个，榆林窟的11个。但是从这以后呢，这个西夏的窟的数量啊，在不停的增加，是吧？截至目前，敦煌的西夏洞窟达到了京韵的142个。那么呢，我们敦煌的外戚石窟，也就是200来个，他说西夏窟的，我的这个外戚的石窟还就不到200个，这西夏窟就占了142。那么呢，这个说以后呢，从那个时代开始，从60年代开始，学术界呢一致的就说这条窟啊，这条壁画是西夏的，所以这个甚至呢现在是把那个绿色壁画，差不多都归入西夏了。那么呢，到底是不是西夏的？因为不解决是不是西夏的问题，我们这个研究啊就推进不下去了。因为啊，他把绿色壁画的全部归入西夏了。那么我们再看第二个问题：西夏时代敦煌的黄柏和石窟营建的石碑。因为你要说西夏的这个唐朝289年。开的窟的是100多个，这个西夏的，那唐朝是多强盛啊！那么西夏的时候呢，是一个很小的王朝，他怎么能开那么多窟呢？所以这都是个问题。下面我们看一看，西夏时代有没有可能开这个窟？按照目前学术界的说法，敦煌的西夏洞窟是142个，那么占了敦煌晚期石窟的绝大多数。如果这个说法是合适的，那么呢，西夏时代的敦煌应该是社会繁荣、经济发达、文化昌盛。他没有这个条件呢，他是不可能的。因为我们知道开石窟是吧？开石窟的那只有大商人、大贵族、皇朝的统治者，特别有钱才有可能开窟的。一般老百姓是没有这个条件的。那么我们看这个宋史
夏国传的记载，在《宗室夏国传》中啊，只有两次提到敦煌，提到两个敦煌，说是第一次说是1036年西夏攻敦煌，第二次提到说是西夏有多个州，其中有敦煌，只提到两次，这说明的在《宗室夏国传》中啊，敦煌是无足轻重的。我们现在说的敦煌是包括敦煌和瓜州，瓜州也在敦煌范围之内，所以呢，就敦煌的瓜州的提到四次，也是就是讲到西夏统治到这个地方，而且都是描述的是被西夏占领或统治方面的，没有一条能够反映瓜啥，就瓜是瓜州，啥就是敦煌，在西夏政治生活中具有多高的地位，从来没有这种反映。他们这两个州啊，地方地位都不高。就这两个州来说，瓜州的地位呢还高于沙州，就是瓜州的比敦煌地位还高。因为那个沙州啊，瓜州啊，很早就设置了监军司，监军司就相当于一个军区，哎，相当于军区。敦煌也有军区，但敦煌军区的设立很晚，这说明一个问题的，瓜州的比敦煌重要。那么在西夏时代呢，我们知道这个，瓜州啊和沙州的，他们的西边呢是回鹘，到西夏时代的回鹘的已经是很弱了，没有力量，所以呢，回鹘对西夏不构成任何威胁。而原本的很强大的吐蕃帝国，因为那个瓜州沙州南边是吐蕃帝国的很强大，但是呢。到843年以后，吐蕃帝国也分崩瓦解了。从此以后呢，藏族历史进入了黑暗时代。黑暗时代，这时候的藏族呢，也对他没有任何威胁。而这个时候呢，对西夏构成威胁的是东部地区的辽，后来的金，这是东边，在南边呢是宋朝。实际上呢，这个西夏统治者呢是辽、宋、金。所以后来，这个西夏政府啊。为了对付辽宋金，就把敦煌的人口呢都迁到东迁了，迁多少呢？迁了1/10，就是文献说的10人发9。这10人发9的敦煌的人口本来就很少，敦煌的人口啊，到唐朝时候啊是22000人，那是最多的时候，22000人。那么呢，我们得想想，10人发9个人。敦煌整个敦煌的面积呢，和台湾一样大，只有2000多个人。我们大家可以想象，他怎么能够来开始哭？他这个人呢，迁来以后呢，敦煌原本是地广人稀，经过这么一迁呢，更是雪上加霜，劳动力的人手缺乏，造成了敦煌原来的农业是很发达的。结果是到西夏时候呢，敦煌的农业没有了，为什么？没有劳动力呀、啊，没有劳动力呀、啊，所以敦煌的农业没有了，敦煌变成畜牧业了。这个夏仁宗的时候啊，规定了他那颁布了一个天庆律令，这个天庆律令呢。他规定啊，就各个州每年呢要向政府啊报财政，一般的州呢都是3个月报一次，比较偏远的地方呢是半年报一次，只有瓜沙就敦煌呢一年报一次。说明什么问题？说明敦煌啊那时候的经济已经无足轻重了，报不报都可以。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呀，这个宋元之交的这个历史学家马丹林，他就记载说是，他说在西夏统治时期，敦煌呢变成了龙荒沙漠之区啊，再没有过去的繁荣。大家可以想，在这种情况下呢，敦煌呢还有什么财力？还有什么人力？还有什么武力？还有什么动力来开凿石窟呢？所以说是，原来是学者们都说呀，
说是西夏时代敦煌很发达是吧，很发达，当然这个是我过去的时候我写文章我也这么说的，是敦煌很发达。后来我读书的过程中我才发现敦煌是一点都不发达，没有任何文献记载，都是大家想象出来的。因为是他们认为的敦煌有这么多石窟是吧，能开到这么石窟，那敦煌经济肯定很发达。问题是我们现在，我真正的我深入下去读书以后我才发现的，敦煌是一点也不发达，而且在西夏时代的敦煌是非常落后的，是荒无人烟，经济衰败，根本没有能力来开到石窟。我们这如果说是完全没有石窟，没有能力也不是，我们说敦煌的还是在西夏时代的还是有那么一两个西夏石窟的。可以肯定的是玉林窟第29窟，这个窟啊是1193年开的，这是谁开的？这是夏仁宗给他的国师真一国师开的。这个窟的它壁画画的非常漂亮，以后我给你展示出来，非常漂亮。但是呢，大家如果去了以后你们可以看到这个窟是你们是谁都进不去，为啥呢？非常小是吧，非常小，进去两三个人的他就满了。你可以想象，如果西夏经济发达的话，西夏的敦煌经济发达的话，给国师开的窟那属于皇家窟，为什么这么小弱？这说明一个问题，西夏时代的敦煌啊，第一是没有能力，第二个是人烟很少的，他没有人嘛，他要开窟开那么大干啥？所以说从这来说，它反映出来的正是西夏的时代的敦煌的衰落。好，我们就讲的是上洪，我们再看看呢这个西夏的这西夏的石窟，我们看看所谓的西夏石窟是什么样子的。我们敦煌晚期的壁画是以绿地壁画为特色的，这个绿地壁画呢，它主要有两种情况，一种情况它是绿地潜伏，第二个是绿地经变化。它的那个题材是非常简单的，我刚才就讲了，它都是城市化的东西，它都是呢操使那个政权规定他们画啥他画啥，所以它的都是千篇一律。例如我们看这个莫高窟啊，第345窟，这345窟呢，你看这个南，这是南壁，这是北壁，这是呢全是绿色的潜伏。这个西壁的这一块的，这个我专门的文章，这是西夏人呢，这是后来的，这西夏人呢重修过以后的这一块，这一块的，这是清朝人修的，这一块是清朝人重修的，这一块就是窟顶上和这一块，这是西夏人重修的。你们可以看到，你说这一块的壁画的把这一块都压住了，你看这个地方，你看这那个的它墩子的把这个壁画都压住了。这个绿色的这是西夏的，这红色的就土红色，这是西夏的。这是莫高窟第16窟，这就是呢这个绿地潜伏，它就是你们可以看到绿地啥意思呢，就是它的墙，它的地障层，这个壁画的这颜色的全是绿色的，上面画的像潜伏，这个潜伏的都是千篇一律。这是第351窟的这个绿地潜伏，你看这个是尽管的这个佛它是红色，但是呢它的地障还是绿的。刚才我讲的是绿地潜伏，下面我们再看呢这西方净土变，这西方净土变呢可以看出来全是绿的，你看全是绿的。那你说的这个绿的，你说这个是西夏的，那肯定的，那我西夏的民族风尚啊它要一致啊。这种绿地壁画的不见于中原地区，仅见于敦煌吐鲁番，
别的地方没有的。但是在20世纪80年代的时候啊，敦煌研究院的我们研究石窟的学者们呢，那个时候啊，很多人都没有去过新疆，没去过新疆，所以呢，对新疆那个这绿色壁画呢，他们也不太了解。那么呢，那画的在那个绿色壁画里的这些人呢，经常里呢，他有供养人呢，供养人就是石柱，石柱上面有题字，从那个石柱的题记上可以看出来的，他们的石柱都是曹氏家族的。曹氏家族呢，他们主要活动于五代宋时期，所以呢，人们就把这壁画呀，把这种那个绿色壁画呢，都称为宋画。实际上呢，这都是猜测的，都是没有证据的情况下的在猜测的。所以呢，这当那个宋画的专家苏白先生呢，在考察敦煌的时候，他发现这些壁画呢不是宋朝的。我觉得呢，因为这个苏先生过去他并不研究敦煌石窟，他凭什么他说他不是宋朝的？我觉得他的第一感觉就应该是这个绿地镜头片，在宋朝根本没有这种东西，因为是苏白先生是研究宋朝的宋画的专家呀，他第一印象呢，他能感觉到这不是宋朝的。那不是宋朝的是啥时代的？是谁的呢？那不是宋朝的是谁的？那就那个时候呢，人们该不知道呢，敦煌有回鹘人，也不知道敦煌呢还有蒙古人，所以他们认为呢，那时候敦煌呢只有西夏人，所以这些敦煌呢，这些壁画呢，非西夏莫属。最后这西夏壁画呢就这么来了。所以那个刘玉泉先生啊，他给那个他画了八十八个的这个西夏洞窟，他把画这88个西夏洞窟的时候啊，他给出了他的依据。他的依据是什么呢？在调查过程中发现岩顶宋代洞窟中有一批洞窟在题材布局、艺术造型、壁画作风等方面与刮痧石窟群中那些明确的宋代曹家晚期洞窟有所区别。我们认为这批洞窟应该是在西夏统治时期完成的。你看他没有别的证据，他不是宋朝的，那就是西夏的。所以他的结论是这么来的。那么这些壁画呢，最明显的特征是满壁绿。既然被推定为西夏壁画，那我们就要看看呢，这些壁画是否符合西夏绘画的特征。这个是玉林窟啊，第29窟，这个时代很明确，是1193年的西夏窟。你看，第一个是这西夏人，这边上的都西夏文题记，穿的衣服的西夏的衣服，很明确，大家可以看到的，而且这个叫突发，你看，这突发，这都是这个西夏特征，这毫无，把灯关掉可能就好些。哦，好的，这是不是可以了？这好很多了啊，对。这可以了吧？好，是不是大家能看到是吧？第一个是他的衣服全是红的，第二个头上的他秃发把秃发剃掉了，第三个是他那是那这你看穿的这西夏文的题记，你看这西夏的通字，这是那是那个这个西夏的那个这个日光遍照菩萨。这是西夏的说法图，可以看到的这个29窟，是不是全是红色？你说有没有绿色呢？有。哎，例如呢，这个咱们这在南壁的这供养人，有红的、绿的。这个红绿呀、啊，它是有讲究的。
因为这个西夏呀，下面的这个我会讲到，西夏的政府有规定，官员要穿红衣服，非官员只能穿绿衣服。所以呢，他这个地方有可能穿绿衣服的，就是他们的家属，他不能穿红衣服。你看呢，这个男的是官员，穿的红衣服，这个女的穿绿衣服，为啥？他可能不是官。这个你看呢，这个经变化中也有这个那个绿的。我并不是说是呢，这个我并不是说是这个，他崇尚红色是吧？就不能有绿色，不是这个意思。我们说主体颜色，咱们举例说，共产党是上红的，所以我们家赤卫队、红卫兵、红领巾、五星红旗是不是？是红的。但是我们解放军的服装是绿色的，是不是？它总体来说就是它的基本崇尚，那不能说是它整个是红色就不能有点绿，不是这个意思是吧？我们还讲青山绿水的是吧？你看我们刚才可以看到的，这是呢这个服装，我们再看的，这是西夏的十月观音，这个西夏的十月观音，这是元朝的十月观音，是不是呢？这个大家明显的感觉到呢，这个元朝的十月观音呢，完全是蓝色的。而西夏的它的红，是不是啊？我们再看这个呢，这是那个西夏的山水。我们这边呢，我们的这个山水，我们的这个汉族的叫山水的叫青绿山水。到西夏的山水呢，我们到这个是呢，就那个这个是玉林库那个第四库的这个山水的是绿色的，这是西夏的山水，土红色的，山水也是土红色的。这一块呢，这是西夏的，这是元朝的，这是回鹘的，可以看出的中间的他们的差距有多大，从那颜色上就可以呢看得很分明。我刚才讲的是，我们的这个我们做这些呢，要摆事实讲证据，他没有证据。那你说一千道一万，它是不成立的。我们讲证据，刚才我讲的是第一条证据的玉林库29窟，我举的例子全是时代很明确的。你不是这个大家互相之间还有争议，这都不说。我举的全是没有争议的，就时代很明确的。刚才玉林库的1193窟很明确。这是第二个例子，是银川山地沟石窟。我们知道银川呢是西夏的首都。西夏首都，我们再看西夏的首都，他们的西夏艺术是什么样子的？这个银川山地沟石窟呢，是在西夏的首都地区保存的唯一的这个石窟壁画。我们看看呢，它这个石窟壁画呢，你看是不是和玉林窟29窟是一模一样的，全是土红色。你看呢，这个看着呢，这是呢这个山地沟石窟。和那这个玉林窟的29窟一模一样，土红色。第三条证据是吴为林昌发现的一个西夏的这个木板画。这个是因为是他的墓主人呢是西夏的这个经略司的督案，他的官职都很明确，所以也是西夏的。可以看出的这个他这个衣服，你看他的衣服全部是红的，偶尔呢也有绿色，这绿色的主要是女的穿的。那是第三个证据，这第四个证据，第四个证据呢是河南县的洪福塔，河南县的也在那这个也属于是银川市，也是西夏的文化中心，在这个洪福塔里边呢，发现了非常多的西夏艺术品，量非常大是吧？我最后全部过了一遍，竟然在这么多的艺术品中，我没有找到一件绿色的，全部是红色的，而且都是土红色。
就和那这个玉林窟29窟，就和那些那个山地沟石窟是一样的颜色。你看刚才那个土红，这个就是这个塔坎前浮图的，这是在那个红浮图塔里面发现的彩色的变化，这个变化的这是大红色。我们再看呢，这个红浮塔发现的这个西夏的前浮图，这个西夏的前浮，你看在这是前浮，但西夏的前浮呢全是红的。我们再看呢，莫高窟第34窟的，这是回鹘的这个这曹氏回鹘化时期的前浮。再看看那这个姚思林回鹘时期的前浮，他们之间差别有多大？是不是呢？这个西夏的全是红的，这个回鹘的它都是绿的。第五个证据是这个白丝沟出土那个这个西夏方塔出土的物，但是这个方塔里边呢，发现的西夏的艺术品很少，但是呢，它墙上的那个壁画呢，残迹还比较多。从这个残迹可以看出来的，全部是绿的，全部是红的，没有绿的。第六个证据是，这是1198年的一个那西夏的墓院塔，这个塔的时间也很明确。我们看塔上的，这是婆罗铭文，这上面的画了的这个全是的这个，全是绘画，现在绘画呢也全部是红的，没有绿的。那么呢，我们从我目前收集到的时代明确的这个西夏的彩色绘画艺术品中，彩色我们必须说明是彩色，没有颜色的那就没有说头了。所有的在彩色艺术品中，它的主体颜色呢都是红色，要么是全红，一点绿都没有，要么是偶尔有点绿，只是起到一个配衬作用，不是呢主要的色彩。在西夏人眼中，红色和绿色是有贵贱之分的。在元昊的立国之初，就对西夏文物的官员的衣服的有明确规定，例如这个《宋史夏国传》规定，就是文官的要穿的这蒲头啊，这个武官的要穿的戴安吉剑呐、啊，但是要么是红色、绯色、紫衣都可以，但是呢，民、庶、情侣，民、庶、民老百姓，庶都是老百姓要穿青衣。为什么官员穿红衣，老百姓穿青衣的？以别贵贱，什么意思呢？红是高贵的，绿是卑贱的，所以它分得很明确。这个辽史的西夏外记也这么记载的，他说是西夏的，他自称文明史，他设官分文武二班，这文武二班的穿绯色上衣，绯色就是红色嘛。老百姓穿啥呢？老百姓穿青衣、绿衣。实际这种情况我们汉族也是一样的。我们知道当年白居易是吧，九州司马青衫湿是吧，青衫湿他的九品嘛，九品官穿的衣服呢，因为是那是规定六品以下的官都要穿绿衣服，所以白居易的官校啊，所以白居易就穿的绿衣服。所以我们汉族呢也是一样的。那么西夏呢，生红见绿取发于唐宋，唐宋的以红为贵，以青绿为贱。这个当然青绿蓝它是一个颜色，我说青出于蓝而胜于蓝，所以青和蓝绿都是在古代的时候都是一个颜色。到宋朝以后呢，蓝色才从汉族人的观念中呢才独立出来，但是仍然呢和蓝和青绿是一个同一个色系。而在这突厥、蒙古、满族的中呢，这青与蓝，它是一个词，是一个词，是就用一个词来表示。
但是我们汉族呢是把它分开了。礼部呢，这个上面呢，这个就出现啥呢？就出现这个官员呢，人部，他的爸爸那个曾官，就是曾官，不是说是，他是那个他的官呢是卢杜阁，治学士，他的官很高，给他爸爸呢增了个官，结果增了官以后呢，给他爸爸增到什么地步呢？增到工部侍郎，工部侍郎一地位也很高的了，按说是这个官吏就相当于的咱们的这个一个副部长啊，这个级别很高了。但是呢，他爸爸呢给他穿的衣服呢还是绿衣服，为什么呢？他爸爸的官呢是增的，而不是真正的官。所以后来他就提了个建议，他说我们增官增这么高，能不能呢？我们增的官增高了，也给他穿个红衣服。你看，说明是我们仍然，我们汉族人同样是赏红见绿的。当年苏白先生不认同敦煌研究院院定的宋代艺术，最直观的观察就是绿地壁画，与宋代艺术的赏红差别明显，可能呢，就与这一因素是相关的。我们再看呢。我们历史记载，宋朝那个官员要穿红衣服。我们这次看河南县洪福塔发现的这个西夏的官员，你看他穿的就是土红色的衣服。这个武威林场发现的这西夏的武士，照样的是红色的衣服。从历史记载到实物证据，图实物证，都可以证明红色是西夏人崇尚的颜色，也是西夏艺术的主流颜色。然而学术界原来所定的敦煌西夏石窟，除了玉林窟及29窟外，差不多都是以绿色为主流的。这种颜色在西夏人那里它属于渐色，与西夏人他们以红色为赏的民族文化传统的是完全是背道而驰的。而现在时代明确的典型的西夏艺术品种完全找不到以绿色为主流的文物例证，得到的只是反证。所以呢，原来被定为西夏的敦煌绿地壁画的，都应该从西夏石窟中剥离出来。为啥呢？我们没有那这个民族，他讨厌这个颜色，他为什么要用这个颜色去那些那种做壁画呢？不可能的事情嘛。这就好像是我们的这个，我们知道国民党是吧？国民党是从哪来的？国民党啊是从清朝啊，那个延伸过来的。清朝呢是啥？崇拜什么呢？崇拜蓝色，而国民党呢又是从这清朝那边延伸过来的。所以这国民党呢，它气是啥呢？青天白日满地红，红是代表中华文化呀，文化传统啊。这青是代表着和这个清朝那种文化呀，所以直到现在，你看台湾那斗争的最凶的两个党是什么党？一个党是蓝营，一个是绿营，是不是？他为啥没有红营？他没有啊，红是红是共产党的颜色，是吧？所以呢，这种我们想到在生活中，它都是现实存在的。第四，我们看阿尔泰语系民族，他崇尚的什么颜色？他崇尚蓝色。看看这个蓝色的，在艺术中啊是怎么反映的？阿尔泰语系可能是我们在座的，可能就不是做语言学的，可能对这个不了解，是吧？我们呢，我们为了跟世界上的这个语言划分的时候啊，把这个世界上的具有亲属关系的语言划分到一块。所以划分了呢，我们世界呢构成了呢17个语系呢，例如我们中国北方呢，我们说是阿尔泰语系，我们汉族的或藏族的，我们属于汉藏语系。例如呢，那个俄罗斯或塔吉克，他们属于是印欧语系。台湾岛，我们说那个高山族，他们属于是南岛语系，它是划分了这些语系的。这些语系呢，这个阿尔泰语系呢，它主要分布在中国、蒙古、土耳其、俄罗斯
和中亚的好多地方。它包括三个语族，这三个语族呢就是突厥语族。突厥语族呢又包括的它的语言有匈奴语、突厥语、回鹘语。哎，这个蒙古语族呢，它包括契丹语、蒙古语等等。满通古斯语族呢，包括女真、满族。他们呢，就是这些呢，他们都属于是阿尔泰语系的民族。这个阿尔泰语系的民族啊，有个共同特点，都是信仰萨满教。都信仰萨满教的时候啊，他崇拜天，因为萨满教啊，最大特征就崇拜天。为什么呢？啥叫萨满？萨满的意思就是跳跃，跳了，他是沟通天地啊，他跳起来以后呢，他沟通天。他落地以后他沟通人，所以他成了了人和天的中介，所以他崇拜天，天是蓝色的。所以呢，这萨满教的民族，我凡是信仰萨满教的民族都是崇尚蓝色的，因为蓝色呢是可敬的颜色，例如突厥、回鹘他们都是这样子。在这些民族留下的艺术品也都是以蓝色为主流的。尤其是我最近呢，我在全国各地我普查了呢这个各个少数民族的壁画，凡是信仰萨满教的这个民族，他们壁画呢都是蓝色的。第一个我们说是这个，我们说四零九窟呢，这个蓝色的不说，你怎么知道是回鹘的？第一，你看他穿的是，他戴着回鹘的套形冠，他穿的这回鹘的这种衣服。你看这女的，这种服装呢，和高昌回鹘和吐鲁番的回鹘人穿衣服是一模一样的，所以呢，这是回鹘。更重要的是，在这个地方有个榜题框，这个榜题框呢，写的很明确，这是谁的？这是回鹘王阿尔斯兰汗。所以你看可以看到的，这是典型的回鹘人。这回鹘人呢，你看他壁画的颜色呢是蓝色的。这个是新疆的吐鲁番博兹克里克石窟的，这是那个绿地壁画。你看可以看，你看，因为我们的这种绿地壁画只有敦煌和新疆有。但是我刚才说回鹘，我们再看契丹。契丹呢也是信仰萨满教，他敬天，因为天是蓝色，所以呢，他把这个蓝色就成一个民族敬奉的颜色。所以他们敬奉的天神和地气，他的形象呢就是骑白马的男子和驾青牛的女子。因为是这都是他民族他文化的崇尚。我们的这个现在我们看到的辽代壁画中，都是以绿色为主的。第一个是，这是山西灵丘县觉山寺塔的壁画，这个是时代很明确，是辽道宗大安五年，也就是1089年的壁画，蓝色的，绿色的吧。这是山西应县木塔，这个是大家都知道。像应县木塔的，我们这平时都看到外边。那里边也可以看，里边就有很多佛像，它的佛像的颜色清一色的以蓝色为主的。这个是辽道宗清宁二年，也是1056年的壁画。这是山西朔州崇福寺弥陀殿的金代壁画，这个时代也很清楚，这是金熙宗黄统三年的。可以看到，它是1143年，看上它壁画，全是绿色。这是新州南禅寺金世宗大定29年的壁画，1189年的，也是的。当然，它这个相对着这块的，这是明朝重修过的。这块的也是这块清朝重修过的，这块的。这是
经典的原作，就是这个座，这个座或这些的，这是经典的，这块是明朝的，这块是清朝的，然后到内蒙古二点石窟，这原点壁画，这很明确，可以看到这原点的壁画的，它就是那个，当然原点它有个特点，因为元朝啊，它的统治中心是在北方，因为南方呢，到了1279年的才统治宋朝，在统治宋朝以后呢，而宋朝那个南宋那个地方呢，它毕竟离蒙古的中心比较远，所以它维持来的原来的宋朝的文化呢，在那个在南方地区的继续存在，在北方地区呢，主要是蒙古文化的比较强大，所以这个绿壁画主要是在北方，南方是很少看到的。这是那个山西芮城永乐宫三清殿的壁画，这是1325年的，也时代很清楚。你可以看到它的壁画，它的主流颜色也是蓝色。这是河北曲阳北岳庙，北岳庙这个也是呢，这是那个乾宁之寺，这也是呢，这也是呢，这个元朝的。这是我在那这个咱们的故宫，香港故宫文化博物馆我参观的时候，让我看到，你看这是清朝的人的衣服，清朝的，而且最有意思的是，你看，他这个是呢这个牌子，如果是汉族的话，这个大吉两个字必是红色，不可能是呢这个，不可能是蓝色，我们的这个如果是汉族，绝对不可能这样子，汉文化是吧？他一看就这都是少数民族化的。特点就是满族人的崇尚的就是蓝色，所以他们的衣服你看都是蓝色，这是他们的领子，他领是那个这个他红领，因为这个在那满族啊是官员一品二品是红领，这个过去的时候啊是四品以上的都是红领，这个在那这个六品以下的是蓝的，结果满族崇尚蓝色，后来就把这个蓝领呢提高到三品四品，但是一品二品的是红领，三品四品的是蓝领，已经把蓝从最低品提到高品了。这是我们的这个阿克岱石窟，这是那些这个清朝的那这个壁画，这个是写的很清楚，你看大清光绪28年，这写的很清楚，可以看出来是不是蓝色。这就是呢，这个他的那个文化崇尚是吧？所以呢，这个各位如果是呢，到敦煌石窟，到全国各地看点石窟，只要是这种颜色，不用考虑就是清朝的，因为只有清朝的有这种颜色。这听着叫复兴，这个颜色的只有清朝有。从总体上而言，但凡阿尔泰语系的民族大多都有敬天上蓝的习俗，匈奴、突厥、回鹘、契丹、女真、蒙古、满族莫不如此，都留下了不少以蓝绿为主色调的艺术品，其中的回鹘、蒙古在敦煌留下了较多的艺术品，这是过去的，这些都被过去的错误的都归成了西夏艺术品了。那么我们就进入第五个问题，第五个问题是敦煌绿地壁画与回鹘的关系。崇尚蓝色是回鹘文化的这个典型特征，天是蓝色的，回鹘人一直以蓝色为崇尚。例如五谷司可汗传说中，五谷司生下来他的儿子五谷司呢，就是在回鹘的，在历史传说中就像咱们汉族的皇帝，哎呀皇帝这样子地位非常高，这个五谷司呢是在回鹘中的在地位最高的一个人，这个人呢他生下来他的脸都是蓝色的，如果我们现在如果我们汉族人生了蓝色的多难看是吧，但他就认为这个蓝色是最好看的。
他有一次无故拜天的时候，突然四周一片黑暗，而天空中放射出一道的蓝色的光芒。他的妻子的眼睛比天空还蓝。无故司令六个儿子分别是日、月、星，快克快克就是蓝。我们的这个就那个在十年前，在那个蒙古国的杭爱山呢，发现了七世纪的一个回鹘的宫殿，宫殿规模相当大，结果是这个宫殿呢，所有的他那个宫殿他塌下去了，塌下去以后呢，他修建宫殿的这个帐子，最后呢都埋到地下了，埋到地下以后呢，最后发现这个帐子呢全是蓝色的。尤其有意思的是，他那个这个你这边铺的毯子全部是蓝的，他全部给染成蓝色，这是七世纪的东西，七世纪的东西全部是蓝色。直到现在呢，我们的这个维吾尔族还认为的蓝天和日月星辰呢都是神圣的，不得侮辱。所以这个到现在的这个维吾尔族呢，他们的墙壁，当然在城市看不到，你去到那个农村都可以看到，他们的墙它都染成蓝色的。还有我们现在我们汉族，我们在结婚的时候啊，我们会穿红衣服。但是呢，我们甘肃的玉骨族的本身也是回鹘的后裔，他们是不管男女结婚的时候都穿蓝衣服，这蓝衣服呢代表着呢最庄重。然后我们再看呢回鹘的壁画，这是博兹克里克里第十七窟的回鹘的绿地的西方净土变，你看它整个壁画呢它是绿色的。这个是我们看到这个维吾尔族的房屋的它的墙啊它染成蓝色。那你说染成蓝色咱们汉族有没有？我们也有，但是呢我们是偶尔有和普遍有，它两个概念。这个曹氏归军政权统治敦煌的122年，经历了中原王朝的五代北宋前半期，从曹氏归军开始，敦煌的历史与中原地区不同步。艺术上呢，虽然继承了唐代，受到了宋朝艺术的影响，但是很有地方特色。它尤其是它满壁驴，这个是宋朝不见的。那么呢，这个曹氏归军的这个壁画是怎么来的呢？为什么它满壁驴？它怎么来的呢？我们中原地区没有的，这西夏呢这个没有的，西藏也没有的，哪来的？只有吐鲁番有。那我们是不是我们可以考虑到，这种东西呢是吐鲁番传过来的？况且呢，吐鲁番是回鹘人。那你说这曹氏家族？他不是回鹘，但是他回鹘化了，他自称回鹘，他穿回鹘的衣服，他的王呢，他那自称回鹘王是吧？那所以呢，他最后呢，他从那这个吐鲁番学过来，然后到画上壁画，我觉得这未尝不可，因为是尤其是这个曹氏家族有个特点，曹氏家族的第一夫人呢，是叫回鹘天公主。这回鹘天公主本来是曹一金，就是归氏曹一金政权的建立者，叫曹一金，本来是曹一金的第三个老婆。但是后来的因为这天公主啊特别有能耐，而且她家族地位也高是吧，所以后来呢她就成了曹氏归军的国母。所以从整个曹氏归军100多年历史上，这个天公主的始终是他们的国母和圣母，所以它影响是非常大的，回鹘人影响啊是非常大，所以呢这个回鹘的艺术呢影响曹氏。那我们知道呢这个回鹘影响曹氏是什么时间开始的？
我们再看摩诃窟第437窟，这个窟里边呢，它有南这个甬道南壁主供养人，它有个榜题，这个榜题呢，说是西平王曹元忠供养。那西平王曹元忠供养，而曹元忠的称西平王呢，是从呢开宝九年，是从呢970年开始的。而这个437窟里的表层的壁画呢，和那个同一个时代的，所以呢，这说明一个问题，这说明呢，从970年开始，就是最晚从这个时候呢，这个壁画就开始变绿了。那么前面是到底啥时间变绿的？它应该是一个过程的，因为我们从敦煌石窟中可以看到，去了以后很多窟中可以看到，它的壁画再变呢，再变也是浅浮，颜色呢有点红。这半边的颜色的全是绿的，这可能就体现了他原来的那个曹氏规矩，他们是汉族，慢慢的他变红，由红变绿的这么一个过程。这是摩诃窟第378窟、第400窟的，这是曹氏规矩这个那这壁画的，全是绿壁画。这是。这一块的我们都看出来，这有可能的，就这一块是姚乌尔窟，这是曹氏规矩时期的。你看这一块的，这是回鹘化的窟，一点的问题没有。但这一块的，它是红色的，而且这一块的又都是他们家族的一个洞。那到底这个窟的，是后来把它翻修了呀，还是当时的做的过程中呢，它就这么保留下来的？看不出来的，它重修的。痕迹，那么到底是怎么回事？我们说的这都是一个值得研究的话题。你看，明显也可以看出来的，它的一个窟中，它是红绿搭配的。它这种情况呢，在敦煌是很多的，红绿搭配，这边是红的，这边就变成绿的了。那么呢，我们说这个姚尔窟，这是回鹘的。那你有什么证据？有什么证据的？我们在这证据在这个地方，证据是这块窟啊，这块你看到这块是红色的，因为这块咋回事呢？后来被那个泥把它糊上了，糊上以后呢，这是我们采取的红外灯光在拍照，本来他那个衣服都是绿色的。但是我们采取红外，因为不采取红外的，这个回鹘看不见。你看，看到没有？你看，这个每个人上面啊，都有个回鹘纹，这说明一个问题，他们是回鹘人。那么我们讲的这个曹氏规矩呢，他这个绿壁画从哪来的呢？我们说是中原地区没有的，青藏高原没有的。这个再向北的西夏也没有的，那是从哪来的？我们只有的向西追溯，而且正好呢，在高昌回鹘中啊，就可以看到了这绿地壁画。例如我们看到的，这是吐谷沟第38窟的千佛和菩萨，你看他都是那这个绿地的。这个我们的博兹克里克的第17窟的这西方净土变也是绿的。所以呢，这个从这来说呢，我们的这个唯一的来源只有高昌回鹘，别的话我们找不到呢别的渠道。那么我们说的这个，那这个刚才我都讲了，那曹氏是汉族，那为什么他回鹘化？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看到，这是曹氏规矩，这是谁的？这曹元忠，我刚才讲那个437窟，437窟的窟主叫曹元忠。曹元忠呢，他穿的是宋朝的官服。他儿子曹彦楼，他去世以后呢，曹彦楼当了这个敦煌的统治者。他穿的是宋朝的官服，他儿子穿的就是回鹘的衣服。这说明个什么问题呢？他的那这个，确实从他那时候啊，回鹘化的已经非常明显了。
所以在唐朝时候啊，回鹘衣装、回鹘马，那时候唐朝时候的回鹘的衣服咱都很流行，但是呢，这个是回鹘人的人穿着的，这是汉族人穿着的。那么我们看到在历史记载，历史记载的时候啊，曹氏回忆局呢，这个沙州回鹘的，沙州回鹘这回鹘人，曹顺是谁？曹贤顺，曹贤顺是谁的？曹贤顺就是曹元宗以后的归义军节度使，就敦煌的统治者，汉族人。最后呢，他历史把他记载成是沙州回鹘。为啥他朝贡的时候他自称回鹘？他不称回鹘的话，那辽朝人怎么能说他是回鹘呢？所以呢，这个到辽开泰八年的时候啊，辽遣使赐沙州回鹘敦煌郡王曹顺一物。然后遗骸的时候啊，有沙州回鹘敦煌郡王的曹贤顺有遣使来贡。曹贤顺呢，他到宋朝朝贡的时候呢，他称的是归义军节度使。他到辽朝朝贡的时候呢，他称沙州回鹘王。那么呢，为什么出现这种情况？这个是也与辽朝有关系，因为辽朝啊，他实行了这个二龙，就是二龙，就皇帝和皇后都是龙。所以呢，这个辽朝呢，就契丹人，就是耶律家族，他皇帝是耶律家族，耶律家族的他娶的老婆，就是这个皇后，必须是萧氏，我们说萧太后说，萧太后是实际上的，就是那这个就他这么来的，而这个萧太后家族呢也非常有权，是吧？而萧太后呢，就是他们家族就是回鹘人，所以呢，相互之间，曹氏家族的，看他们那边是回鹘，正好他的国母呢也是回鹘，而且他们有高涨回鹘的关系非常密切，所以他认为的说自称回鹘能够得到最大的利益，所以呢，他就成了回鹘了，所以他的文化呢就受回鹘的影响了。由于受到回鹘的影响，回字吕底笔画之风盛行，成为曹氏归义军时期的流行色。到沙州回鹘时期的这种吕底笔画的更是大行其道。那么呢，我们因为呢这个时间关系，我不可能的再讲的更详细，所以我说要从西夏库中剥离出来的曹氏归义军洞窟的有下面这些，这是我的一个，当然这是我说应该剥离出来的，并不是说是全部的曹氏窟，因为那曹氏窟的还有另外一些的没有归入西夏的，我是说的是应从西夏窟中剥离出来的这些窟啊，都是吕底笔画，它不可能是西夏的，就这些窟原来都没有归入西夏了，现在是我说都应该剥离出来，它不是西夏的。你看，这是409窟的这个回鹘的吕底笔画，这409窟我刚讲的这个回鹘王，哎，你看这回鹘王呢，它的边上呢就回鹘人的榜题，这是回鹘王是这没有什么人值得怀疑的。你看这个是148窟的过去也把它定为西夏的，实际上呢，我去了以后我看到它根本就不是西夏，为啥？它是绿色的，它不是西夏的。还有一个，你看它公羊人什么呀？公羊人是这个颜色，公羊人你看，这是回鹘人的形象，根本不是西夏人的形象。西夏人呢，和汉族人长得很像的。这大胡子，这是回鹘人。那么，应该从所谓的西夏窟中剥离出来的沙州回鹘窟有27个。当然，我说的这个吕笔画呢，这个吕笔画一部分是回鹘的，就是沙州回鹘的。一部分是曹氏归义军的，曹氏归义军的，它是曹氏回鹘化了以后的洞窟，这是完全是沙州回鹘国时期的洞窟，这个概念要分清楚。这个概念呢，就曹氏时期的是914年到1036年，回鹘是1036年到1067年，所以这段时期的，它是这块是它回鹘王，哎。
第六，我们再看蒙古上兰习俗及其在敦煌石窟中的反映。作为游牧民族，蒙古人的古来的蓝色情有独钟，他们尊崇蓝天，用蓝色呢象征着永恒和兴旺。我们建立的，我们知道那个大蒙古国，到1271年才改名为元朝，在元朝之前呢，他称啥呢？他称的是呼和蒙古，这绿色蒙古。我们现在把分大朝，大朝，但是蒙古语的原始的意思呢，他用的是这个呼和，呼和是青色，连呼和浩特，呼和浩特就青城，哎。呼和浩特是吧？青城的呼和，哎，这呼和你看，蒙古、乌鲁斯，乌鲁斯是国家的意思，是蓝蒙古国。它首都称啥呢？首都称霍赫巴格拉斯，蓝城。它大汗宫殿称什么呢？霍赫沃尔多，蓝宫殿。它的文字呢称什么呢？霍赫比奇，蓝文字。它的国家的。国家的那个历史书叫啥？青史。可见他的对蓝色的崇拜。在蒙古语中，这个蓝色呢用霍赫来表示，同样的也表示绿色和青色。对蒙古民族而言，绿色、青色象征的起源就是自然植物和青草，人为天是父，地是母。通过绿色、青色象征自然的魅力和人和行为实践情况的兴旺。蒙古传统信仰萨满教，自然祭祀仪式时上啊，巫师穿的衣服呢，那巫师用的衣服呢叫绿色祭品。内蒙古的首府叫啥呢？叫呼和浩特，呼和浩特叫青城，昭君墓称啥？青钟。从民俗含义上到宗教意义上都可以看出来蒙古族对绿色的憧憬，但是蒙古族基本上是不用红色。为啥？他们认为红色的代表着血液，代表着屠杀，所以 这蒙古族原来的壁画中呢，他基本上是不用红色的。他不像回鹘，回鹘是这样的，回鹘是既崇尚蓝色也崇尚红色，所以他的壁画呢，底色大多数是蓝色，人的衣服都是红色，这是那回鹘的特点。这个回鹘的特点就是既崇尚红色又崇尚蓝色。这个西夏是只崇尚红色，卑贱蓝色。这个蒙古是崇尚蓝色而忌讳绿色，它各个民族它不一样。元代的时候，北方蒙古统治力量比较强。这个时候呢，蓝色的艺术品呢比较集中。在江南地区呢，由于元朝统治比较晚，而且加上汉族的传统文化力量特别强，是吧？所以呢，这个在南方呢看到的绿壁画是绿色的，那这个艺术品是很少的。这个我们看，这是莫高窟，这是464窟，这是元代的蓝地千佛，这是黑尾城出土的元代的艺术品。这是那玉林窟第三窟，这是用元代的，你看这个窟，你看整个是蓝色的。这是玉林窟第二窟，这个是你看这个水月观音，是吧？水月观音呢，这就和那这个西夏的水月观音呢土红色完全不同。这是玉林窟第四窟的供塔菩萨，和玉林窟的这个第四窟的这个白祖墓，你看这都是元朝的。因为这个是这个第四窟的它是元朝的，也是特征很明显。为什么呢？在第四窟中啊，有那个五台山的那个大白塔。我们在莫高窟在敦煌啊，这个五台山土很多，好几十幅都没有大白塔，只有这个窟里有大白塔。这个大白塔呢是1301年尼泊尔的工匠阿尼格建立的，所以呢，
而且这个塔中呢，这个窟中呢，就出现了这个塔，那肯定是晚于1301年，它元朝的。但是过去呢，人们也把这个窟呢说成是西夏的。这是呢，这个陆前五洞呢，这个呢，这第七窟啊，这第二窟可以看到，满壁都是蓝色。这和呢这个西夏的是完全是不一样的。这个是这个莫高窟里的340窟，这个窟的过去啊，人们是把这个窟当成了西夏窟的典型。为什么呢？因为这个窟啊，你看这个画了以后呢，结果是那个这个窟的下面呢，它有个西夏文题记。这西夏文题记呢，讲了说是这个窟是谁修的？是智海修的。这智海呢，也是西夏人的名字。而这又是西夏文写的，那是不是那是那西夏窟呢？过去我们都谁都不怀疑它是西夏的。这后来我是注意到这个颜色以后呢，我发现它不是西夏的。为什么？这颜色这个颜色是西夏人呢，不可能用这个颜色。所以后来我就进一步的查证以后呢，就出现了这么个问题。你看这个三字窟出现这个威名之黑，这威名呢是西夏的皇家姓氏。当然后来的西夏皇家灭亡了，这个威名呢还继续用。所以呢这个威名之黑，所以他大概说，那既然是威名之黑修的，那340窟的肯定是西夏的。所以呢这个过去我们谁都不怀疑，但是今天我怀疑了。为什么呢？他威名之黑的这个名字呢，又在了莫高窟第61窟出现了。莫高窟出现以后呢，就是这威名之黑。威名之黑呢，他正好呢和他名字都对上了。结果这威名之黑，但是这威名之黑呢，他肯定是元朝的，不可能西夏的。为什么呢？因为是，你看这朱元僧威名之黑，这是汉文，这是下面写的是西夏文。西夏王朝的时候有规定，当西夏文和别的文字共用的时候，西夏文必须写在上边，使其他文字的必须写在下边。而这个正好是把西夏写在下边，把汉文写在上边，那这肯定都不是西夏国时代的，它真的是元朝的。如果是你说我这个推理还不准确的话，我有更可靠的证据来证明，那就是在这个405窟的这个地方，这个就是威名之黑。威名之黑的他们那个画像，他的画像呢压在了蒙古文题记的上面，把蒙古文题记压住了。大家可以想，蒙古文啥时间出现的？蒙古文是1209年出现的。蒙古人是灭了西夏才占领敦煌的。那么这个地方呢出现蒙古文，而且这个西夏人的像把蒙古人压住了，蒙古文压住了，那你说这个西夏的像是什么时代的？它肯定是元朝的。而且是这个蒙古文经过试读，这个蒙古文是啥时代的？蒙古文是1350年的。1350年的蒙古文被西夏像压住了，那这个西夏的，你这威名之黑啥时代的？这威名之黑的必是元代的。所以呢，这个威名之黑，你看他这个像呢是蓝色的，到前面呢，他画着还是蓝色的。那么经过受审以后呢，这个西夏统治敦煌160年，但是呢。那有的学者都说了，这个西夏统治160年，那肯定有很多洞窟啊，那不一定。为什么呢？明朝统治敦煌多少年？200多年，一个洞窟也没有啊。他没有荒无人烟，他哪来的洞窟啊？所以呢，但是呢，刮痧州呢都是作为边州存在，无足轻重，所以在西夏时候呢是没有多少窟的。说经过那受审以后的西夏洞窟不足10个，
可以说目前来说我能够确定下来的就是榆林窟第二十九窟和莫高窟第三十五窟，别的窟的还有哪些是西夏的我还没有找到呢。那么曹氏归军时期呢，这啥叫回鹘时期？尽管的曹氏时期回鹘时期统治力量呢薄弱，地盘呢也很小，但是呢它政治稳定，经济呢它比较繁荣，它又能够的集中精力来开凿石窟，所以呢它和那西夏时代的敦煌两个概念。西夏时代敦煌呢是作为边疆地区，而在那时候归军时候呢和回鹘时候呢敦煌是作为首都，那是不一样的。到元朝时候呢敦煌的地位就更高了。到元朝时候啊，敦煌出现了啥呢？敦煌的成吉思汗呢他的孙子成了敦煌王，成了敦煌王以后呢，那个时代的敦煌呢他的地位高于甘肃省。那甘肃省是啥呢？甘肃省的那这管辖着甘肃青藏高原北部、宁夏、内蒙古西部和新疆东部，都属于甘肃省。而这个宾王呢，就是这个成吉思汗这个孙子呢，还在这个省里还管着省里，所以他就政治地位很高。而且是在那个元朝时候呢，敦煌的交通很发达，而且呢敦煌呢农业也很非常发达。历史上讲这个元世祖忽必烈和我不是哦，元文宗那个表扬这个那是个那个敦煌的屯田，说敦煌的屯田和河南河北的屯田是全国的楷模，他每年的产量粮食基本上够用。那说明一个问题呢，就是元朝时候的敦煌的经济发达，政治地位很高，军事地位很高，所以呢元朝时候呢他有能力开凿很多洞窟。这色上呢很重要，唐宋西夏明都是有上红传统，所以它的绘画的主流颜色是红色。我们看到这个包括宋朝的明朝的都是一样的，蓝色主要是用于的描绘青山绿水、蓝天、荷花池，一般的不会将蓝色或绿色的作为笔画的主色的使用。回鹘的既上绿又上红，红色的主要用于衣饰，西夏的上红见绿，蒙古的上蓝即红，曹氏归军的上红又变绿，清朝的上群青，敦煌壁画中凡有群青的差不多都可以推定为青代之物。西夏不属于阿尔泰民族，古来没有上绿的传统，这西夏呢它属于是汉藏语系的民族，它的文化传统和汉族藏族接近，它的色上呢也是相同的，都崇尚红色。只是相较而言，西夏的渐绿色的特点呢似乎更明确一些，所以呢这宋史辽史呢都专门的强调西夏人上红渐绿。明白了这一点，我们进入晚期洞窟的时候呢就可以对其时代有个大体的粗略的判断。好，谢谢各位。讲的不好请大家批评。非常感谢杨教授的精彩的讲座。那我们现在就进入问答环节，如果大家有问题想问杨教授请举手。非常感谢杨教授的非常精彩的说明，也是我今天非常特别期待的一个讲座。因为我八月的时候我就去了那个敦煌那个看那个六十一窟，那我知道了杨教授对六十一窟
有特别的观点，我也十分关注，因为沙武田教授曾经有一个不同的观点，认为他是西夏时代。但是我今天看了那个，特别是我们不谈那个内容，因为我是做科技史的，里面的天文的内容我是最关心的。有两个方面，一个就是杨教授就这次没有讲这个六十一窟，所以我希望听一下，就从颜色方面，因为六十一窟那个用到了，它的颜色主要以那个蓝绿为主，这个是不是就杨教授你刚才说的，就是你判断六十一窟用到的是元代不是西夏一个主要原因？不是，这还不是最主要的，因为是它这个用到的整体来说它是那个蓝色的，这个是那个这是没问题的，但是这个还不是最重要的，最重要的我就说了，那就是那个蒙古人的就这个，你看这个是那这个西夏这个朱元僧，这个朱元僧呢，他实际上这个汉文和西夏文，汉文在上，西夏文在下，这是在西夏国时代的是绝对不允许的，因为是西夏国的。它的法律上明确的规定，当汉文和西夏文同时书写的时候，西夏文必须在上面，别的文字呢是在下边，而这个呢是在汉文在上面，西夏文在下边。嗯，这是第一个证据。这第二个证据就是这一点，你看这个西夏人这个像，这压在蒙古文的上面，他既然西夏人的像能把蒙古文压住，他还不关于蒙古人吗？不关于蒙古文吗？他既然没关于蒙古人，那他还能是西夏国吗？那六十一窟没有就是蒙古文，但是六十一窟的话，这就是这个是六十一窟的，就六十一啊。哦，那因为沙武田教授他指出认为也是西夏时代，因为他觉得因为有西夏文，但是。在元代也有西夏文的用法，但是后来我这篇文章发表以后呢，这个沙武田教授的已经表示，这是元朝的，不必再争论了。他接受了，完全接受了我的观点。他也接受了。对，他在会上的这个公开来说，他说是这是元的，有人问他说是沙教授，你说是西夏的，杨教授说是那这个元朝的，你们两个可以互相辩论一下。沙教授说，他是元朝的，不需要再辩论了。哦，明白了，好，谢谢。有没有其他人想问问题呢？什么问题都可以，不一定非要局限于今天我们的讲座，是吧？我也希望呢，大家多沟通，是吧？哎，我也希望呢，各位有机会的话，能到敦煌去参加我们的会议，到敦煌呢做考察，是吧？我们的这个，我这次来是吧，两个月，我都希望呢，我能够成为的我们敦煌研究院和港大的我们一个充当一个使者，是吧？太好了，那我就问一个问题吧。你所说的本来归为这个西夏时代的这个石窟是有很多要拨出去，因为本来当时经济不繁荣，是不可能在那个时代开那么多窟，对吧？对。那么拨出去的那些窟，你觉得绝大部分是就是元朝的时候开的吗？还是早一点的？然后这个关于那个灰虎时代的那个时候，开的窟多不多？它的那个经济情况如何？对，这个是这个从那个灰虎中啊，它144个窟中，我现在这个剥离出去了，130多个。实际上呢，这个另外呢，还有呢，这个有两个我可以确定是西夏的，另外还有一些呢，我现在我拿不准，是吧？拿不准呢，这个留着以后再说。归入呢，这个剥离出来的这个窟呢，大部分是曹氏归军时期的，有23个属于回鹘时期的。另外呢，有有10多个，不到20个，是元朝的。但是呢，规模最大的、规模很壮观的窟，你看那这个元朝的窟，尽管数量不多，还不到20个，但是呢，都是很壮观，那个。尤其是这个玉林，我们莫高窟最精美的窟是哪里？莫高窟第三窟是元代的。在玉林窟最精美的窟是哪个？是第二窟、第三窟，元代的。在东钱不懂最精美的窟是哪个？是
杜千户的第二窟元代的，实际上在元朝时候呢是皇家，是元朝的皇家所在地，所以呢他呢这个他修的窟呢很壮观，而且壁画呢代表着最高水平。杨老师您好，真的非常的兴奋啊，因为我周一刚在莫高窟看了壁画，对，然后我当时看的有29窟和326窟，应该就是您说的不是西夏，应该归是曹圭君的时期。然后我有两个小的问题，第一个问题是您提到了，不好意思，我看一下我的笔记。你说的29是榆林窟29啊，是莫高窟29？莫高窟，我没有时间去榆林窟。对对，榆林窟29，一般你们进不去的。对对。第一个是您提到了蒙古的蓝色和清代的群青，这两个颜色怎么区分呢？我仅仅知道蒙古的那个蓝色可能是青金石，然后清代的群青可能是蓝矿石，但是它们经过年代的分化，怎么去区别呢？这个呀，我觉得这个回鹘的蓝和蒙古的蓝还有点不太好分，我想回鹘的是偏绿。蒙古是草原绿，蒙古蓝，它是这种颜色。你看这个，例如呢，刚才的我给你那个这个显示的，这些这都是呢典型的蒙古的。那么清朝的那个颜色的，实际上你看上几次，清朝是最好分的，因为这个清朝的，它那个群星啊，在别的时代从来没出现过。找不见了，那个清朝的那个颜色的，它是那这个我怎么说？我记得您说过一个大吉的那个颜色是那一张吗？对对对，你看，这种你看，是不是呢？这个我刚才看到的蒙古那个驴，完全不同，是不是啊？它这种的这个叫群青或者叫佛青，它这个是呢这个那个蓝色，到清朝时候啊。它出现了一个受到那个西方影响是吧，这个呢是那个颜料的是从西方来的，它往西方来了以后呢，它跟那个往西方那个颜料的掺和以后呢，就形成了这个颜色。这个颜色呢在清朝以前呢咱们中国从来没出现过，所以呢咱们说这个清朝的这个元朝的艺术品最好的是最著名的什么呢？元青花，是不是啊？元青花为什么？就是元朝人呢喜欢蓝色，所以他们后来呢，占领了呢就那个伊朗，他就占领那个矿，就那个矿呢，叫富巴什么了，那个拉青说叫那什么那颜色，就从那个矿里来把这个颜色呢弄过来。所以呢，这个只有这个元朝有，元朝灭亡以后呢，咱们中国再也得不到那个颜色了，从此以后的元青花再没有了。所以呢，这个他每个时代呢，他都是他的文化是吧？这个文化呢，它会把它发展到极致。谢谢杨老师。好，然后还有一个我之前看展看那个窟的时候的一个小问题，就是在第100窟，它的天顶上四面是画了四大天王，然后它其中一个天王，它每个四大天王它的那个形象都很奇特，比如说有的鼻子很长。有的有八字胡，这种可能就接近于回鹘那边的风格吗？还是然后其中一个最特别的是有一个天王的头发是红色的卷发，这应该不是哦，应该不是，因为这个红色卷发呢，实际上呢是我们的这个标识的这个天王的胸闷哦，所以这是受到宗教传统的一个影响，就是胸闷是吧？哎，它是这样子的。好，谢谢杨老师。因为这个回鹘人呢，他是那些那这个呢，他那这个出面那个颜色，他们不怎么画，他主要是那这个他的艺术品非常简单，就是那个就是表示心腹，画一个供养人，然后画那壁画的很简单的。哦，你说那100窟，那画的非常精美的。
好，那个什么。你其实你中间提到了很多关于曹氏归义军的这个时期啊，也建了很多他的这个窟，但是在这个历史我们的历史教育里面，关于这一段讲的是很少。你能不能多介绍一下这一群人，或者是这一个朝代，他所谓的也叫这节度使之类的这个身份，到底是一个怎么样的历史情况在那个时候？好的，谢谢梁。我们知道啊，在这个唐朝时候发生了安史之乱。安史之乱发生以后呢，这个唐朝的军力啊都用于中原地区了，西北边防空虚。这个时候吐蕃帝国呀就打过来以后呢，就把河西走廊和敦煌全部都占领了。占领了以后，这个时候呢敦煌历史就进入了这个占领以后呢，结果是从关中到河西，这个都变成吐蕃的领土了。这吐蕃的甚至一度的占领了长安，但是就十三天时间太热了是吧，他们受不了是吧，就在长安待了十三天就跑掉了。跑掉以后呢，但是呢这个从长安以西都是吐蕃的领土。结果是到848年的时候呢，敦煌的这个张议潮率领了敦煌的当地老百姓造反呢，这个时候正好的吐蕃帝国呢也灭亡了。吐蕃帝国也灭亡了以后呢，吐蕃帝国是843年灭亡了。灭亡以后，但是呢敦煌河西地区还归吐蕃的地方势力管着的。后来这个张议潮就发动起义，就把这吐蕃人赶走了。赶走以后呢，最后就把河西走廊就收复以后呢，但是呢实际上是汉族人，但是呢他收复以后呢，他和那这个和唐朝又不联结，所以后来唐朝呢就在敦煌呢设立个政权，叫归义军政权。归义哎，就是说这个原来让他们这是少数民族地区，现在是归顺中央了，说要归义政权。结果是到906年开始他们的这个敦煌的开始和甘州回鹘的，就和张掖的回鹘的发生矛盾，互相打。结果是呢回鹘人势力很强大，就打到了敦煌。打敦煌以后呢，敦煌就没有办法，就投降了。投降以后呢，把那个这归义军的首领呢自称儿子，那回鹘王呢称爸爸，他建立了父子之国。后来这个时候当年人们都不高兴，后来曹雪芹呢在这儿站起来。曹雪芹站起来以后呢，曹雪芹又把这个归义军政权又恢复了。恢复以后呢，曹雪芹呢就知道打不过回鹘，所以曹雪芹呢就主动要求的和回鹘可汗和亲，最后娶了甘州回鹘的公主。娶了回鹘公主以后呢，结果是这个回鹘的公主呢，又和曹雪芹呢又生了一个小公主。小公主呢，这个小公主又嫁给啥呢？又嫁给于天王李承乾，他们通过和亲呢，就打通了丝绸之路。所以呢，在这个过程中呢，这个回鹘天公主呢，起了非常重要的作用。所以从那敦煌文献中可以看出来呢，他是呢曹雪芹的左侄。左侄啥意思呢？就是曹雪芹的帮手啊，哎。然后这整个归义军的文献都把这个回鹘天公主呢称作国母、圣母。所以呢，这个回鹘的影响是非常大是吧。所以呢在这曹氏家族统治敦煌的时候呢，他们一边呢和回鹘的发生关系，一边呢和于天王的关系很好，同时呢他们和宋朝和辽朝都发生关系。但是他们搞宋朝的时候呢，他们自称归义军，到辽朝的时候他们自称回鹘王，他是这么个情况是吧。我不明白你的这个你明白吗？满意吗？好，谢谢哈。
杨教授您好，谢谢您的讲座。那今天的主题是关于佛教艺术，但是在讲的过程中没有听到太多关于佛教，它最初什么时候，是不是通过敦煌文化从那个尼泊尔印度一带传过来的？因为我们知道是唐朝的时候去取经，但这个是不是太晚了，到唐朝才传过来，还是说在很早期的时候就已经通过这个流传过来了？对，谢谢。 好谢谢。这个是非常好的一个问题。为什么呢？因为过去的时候啊，我们都认为呢，这个最早的时候人们都认为佛教啊是从呢这个是从犍陀罗，是从呢就印度西北部传入的。到后来呢就发现了什么呢，在山东在那个江苏连云港的孔王山发现了呢最早的这个释迦牟尼的坐像，这是第一条。第二条呢又在那个四川发现了呢这个摇钱树，摇钱树上呢这东汉时期的出现了很多的佛坐像。所以那个时候呢，而那个时候呢我们在西北地区没有发现的文物能够证明这个东汉时候的佛教的传入，佛教的核心传入证据没有的。所以那个时候大家推测佛教呢应该是从四川或者是从海上传过来的。但是后来的情况呢又发生了变化，他们在那这个给连云港的孔王山在修复的过程中才发现呢那个佛那个坐姿的像它不是个佛坐像，是啥呢？是老子抱鱼，哎，是老子里抱了个鱼，是吧？所以这个呢基本上就把它推翻了。推翻以后呢，但是呢那是不是从四川传过来的一直是没法证明，所以后来呢我们都认为从四川传过来的，四川最早。结果是呢在1990年的时候啊，在我们敦煌啊发现了玄泉之遗址，玄泉，大家知道玄泉遗址，从玄泉遗址里面呢出土了27000枚汉简。这27000枚汉简其中有一个汉简呢是讲的是一个呢是那个他一个呢这个是一个小和尚给大和尚呢邀请函呢就是说是让他就让这个请着大和尚呢到坛堂啊去小坐。怎么走呢？去的时候在那个佛土的小佛土里，在小佛土里见面。这个小佛土呢，佛土不用说，是佛土就是佛塔嘛，就是佛塔。而且那个时候呢，就出现了佛土里，这说明呢，这个呢，这个汉简呢，是1世纪下半叶的。那个时候就出现那个一个街道。那街道被称为佛土里，这说明呢，这个佛土呢，在那个地方已经呢很有影响了。所以呢，这个这要比呢四川早得多。所以现在是通过这个汉简可以确认，就是一世纪下半叶以前，佛教已经呢在敦煌很流行了，它作为地名存在了。至于说那个后来嘛，那这个当然敦煌啊。它主要是呢，这个我们的这个，不管是我们印度的和尚，不然我们觉得这个印度的和尚呢，到中原地区传经，到后来呢，我们中原地区的人呢，到印度的取经，是吧？到后来呢，我们中原的佛教倒流，是吧？从中原向西流，它流的过程中呢，敦煌都是个重要的点，所以它的佛教啊，它就一直的繁荣昌盛。现在是我们都讲到，可能好多学者就讲到，说是那敦煌石窟里有那这个有道教了，有那这个白佛教了，有没有？有这些元素，但是呢，这些元素并不是它带道教，并不是白佛教，啥？是佛教借用了，不是是他在这传播以后，人们的这个在那做传播佛教的时候啊，就借用了一下而已。因为是那这个道教是那个我们中国的那这。
这个道教和民间信仰密切相关，所以呢，这个人们借用了这个道教的这个东西，实际它的目的还是传播佛教，还是佛教壁画，而不是道教壁画。好，谢谢。杨老师您好，也非常感谢您今晚的精彩讲座。就我有几个小问题，就是对于刚才讲座的思考，就是除了这个民族的原因，有没有这个崇尚颜色是受到了其他资源的限制，比如说经济啊、灾害啊，对当地造成了这种这个红色颜料的减少，或者是这个红色颜料的比较贵啊，所以它得不到其他颜色的材料，所以它采用了这个蓝色或者是绿色。对，那就是假如就是如果他用这个蓝色和绿色，就是当没有这种颜色的时候，他有没有其他的替代的颜色？对，有道理。那最后一个是我自己的小问题，就是在元代之后，那敦煌又开始回归了其他的颜色吗？比如说这个红色、蓝色和绿色之后，有没有其他的颜色的融入？啊，谢谢。好，谢谢。好。首先呢，我说是那个这个在元朝以后呢，从元朝呢这个在明朝时候，敦煌没有留下壁画。所以就没法说到元朝到清朝之后呢还是蓝色的。所以说这从曹氏归义军开始，曹氏、回鹘、元、清朝都是蓝色。那么你刚才的这个就回到这个颜色的问题，在敦煌啊这个颜料中最不缺的颜色是什么呀？是红色。最不缺的那些颜色是红色，这个价格最低廉的颜色呢是蓝色。这两个颜色是敦煌的永恒的颜色，而且是最普遍，它那些都是从当地去的，不需要从那个外地来。它怎么个情况啊？红蓝，实际上那些那个红蓝，这是那就。敦煌最流行最多的颜料，只不过是呢这个在唐以前呢，他不大用那个绿色，到后来呢开始的这个他不用红色是吧？所以呢就是因为这种啊这种排比法是吧，让人感觉到他应该是和民族崇尚有关系。当然这个是因为这个题目可以说是我是第一次做，你们的这个研究石窟的人。谁做过都没人提过，我是第一个提这个问题的。所以呢我可以说我还可能还不成熟，可能还需要的进一步深入。但是呢我觉得这个问题它应该是成立的。当然了，如果是大家不成立是吧，是大家互相讨论互相批评，我觉得学术的进步了。这位了，这个我们可能还剩下时间有最后的一个问题吧。杨教授好。我对佛教佛学这个也很感兴趣，也看了一些书。我先请教一下对于佛学修学修得很好的最后离开的烧出那个舍利子，还有成了全身舍利的，还有一些藏传的，就是他最后红化了，整个身体红化了，我想听听你的见解。对，谢谢。因为这个舍利子啊，这个信仰是吧，可以说是那这个从释迦牟尼涅槃就开始了这种的这个它的存在。但是这个呢，我觉得呀、这个我觉得是这个舍利子的问题啊，大家可以想就。可以想就可以了，没必要的。这个，因为对我来说是，我是那这个研究佛教的是吧？
这个很多话呀，我不知道该怎么说，是吧？确实呢，真的，真的，这个，我举个例子，吧，你说这个法门寺，那大家知道是吧？那舍利那最有名的，那法门寺那个腹股这么粗是吧？那你这东西，他这个信仰是吧？那你非要去追究他，到底是不是人的骨头是吧？那如果是佛，他如果和人的骨头一模一样是吧？那还有什么值得信的、值得崇拜的？所以这作为一个宗教来说是吧，他就要的有特异性，他只要讲的是有道理是吧？我们没必要的，没必要太认这个真是吧？例如呢，这个太比我们讲那个玄奘的呢，这个头盖骨是吧？那你说那到底是真的吗？他都这么传就行了，你非要去考证了，你能考证清楚吗？所以这个宗教信仰的问题啊，我们的这个，我觉得的这个，我们应该出于对宗教，我们出于一个尊重，因为这个任何一个宗教呢，它都是讲人的，给人讲一个道理。实际讲道理的时候，例如说是这个舍利，它只不过是借用这个说舍利来说明宗教道理的。所以这个他这个目的达到了。例如呢，这个佛教，他借用的舍利，他借用他借用的这个佛经的各种的这事情。例如佛经是吧？那你非要跟他这个追究他每个字是吧？每句话是吧？到底是不是真的？那佛经中间好多内容还相互矛盾的呢，那怎么办？是不是？这个是呢，这个不必呢，这个，我觉得我们作为一个宗教说，它传了几千年了是吧？传了几千年了以后呢，然后你现在你在追究这个事情是吧？能追究得清楚吗？不好意思，啊，那再一次感谢杨老师、杨教授今天晚上很精彩的这个讲座的，我们真的很荣幸听到你第一次讲这个民族思想的这个主题是很好的，然后再提醒大家。杨教授还会讲两次的这个讲座，是19号和24号，然后欢迎大家到时候都来参加。谢谢，晚安。